大家好，我是大阪大叔，今天要来给各位开箱这个 DJI 的这个空拍机哦，DJI 的空拍机。然后呢，在开箱之前呢，先介绍一下日本呢，如果要使用这个空拍机啊，跟这个遥控飞机啊，只要你超过100克以上，哦，100公克以上的，你就需要去登录，哦，所以呢，除非你是100公克以下的，才把你认定为玩具，就不需要去登录，否则你就要去上去登录，哦，然后你上去登录之后呢，它会需要一点时间，然后再跟你审查，审查过了之后给你，你需要把那个编号贴在你这个飞机的机身上面，被贴在你飞机的机身上面。然后这个费用呢，外国人大概可能就是1450，然后如果你是或者是当地人，你可能只需要900块，哦，反正这个金额就是去登录它，你要去登录它，哦，这个一台机器的价格是这样子。那如果你有第2台以上，哦，你同时申请第2台以上2、3台，那当然价格就会便宜。然后他申请给你之后，会给你一张号码，你要把它写在你的机身上也好，贴在你的机身上也好，都是需要使用的。然后呢，这一次买这个 DJI 呢，它还有一个保险的，它的这个机身的保险，比如说我现在买的这一份是2年份的，哦。我这次买的这个2年份的这个保险，它会给你一个编号，你把这编号登录进去，然后如果你这机器飞不见啦，或者进水啦，或者是发生被偷啦，或者是火灾啊，被雷打到啊，就会用很便宜的价格，不是完全免费，而是我这一台在日本买11万。可能你只要花4万多块，你就可以再买到一台，就相当不到半价就可以买到一台。然后呢，你也可以去登录它。登录它之后呢 ，DJI 有送你第一年的一个保险费用，就是等于是像第3责任险这样。这个险呢，就是让你在撞到人或撞到东西的时候有一个赔偿金额，它会去帮你去赔偿，有点像是我们开车啦，或者骑摩托车需要保的第3责任险，他会去帮你去做一个损害赔偿。然后现在呢，就来开这个主体，DJI 的这个主体。这个主体呢，就是从这边撕开来。这个是因为呢，下个月呢，我们要去海岛，打算带无人机去拍一下，那所以才逼不得已才要买这台。因为说实话，我对这个无人机一直没什么信心，怕把它飞丢了，或者把它飞到海里面。我还是把我这个戒指拿起来好了，因为我这个3星戒指，它会一直不小心的给我开机、关机这样子。OK， 这样就是一个纸箱，纸箱打开来，里面就直接给你一个套子在这里了。整个机器直接在套子里，然后这个机器跟遥控器应该就整个在里面了。整个都在里面了。这次买的是畅飞版，就是完全包括萤幕，包括2颗电池，通通都有的。这个是带萤幕的遥控器。这个是本体。很多人都已经有开箱过了，所以我也不用做太多介绍。基本上就是跟各位介绍一下，如果你今天在日本，想要飞这个无人机的话，那需要准备什么？大致上就是这样了，2颗电池，然后2颗电池，一台本机，本机上面会有盖，你每次使用它就要先把这个盖打开来。然后盖子里面有这个像这个就可以不用使用了，之后你每次使用完就把它盖回去。然后这一开就可以打开机了，前面2个先打开，再开后面2个。
哦，这就是它无人机。然后这里面上面应该还有送一点东西，可能是它的配件之类的。啊，像这个有它里面的一些说明书啦、充电线啊、叶桨啊，跟一个小工具。啊，这就是一个无人机的开箱。那之后去海岛使用一阵子回来之后呢，再跟各位报告一下心得好了。谢谢各位。